女子戴口罩站起来，朝画面下方走过去。走到一半，疑似故意对着旁边用餐的民众咳了好几声后，拔腿绕跑。这样是不好的不好的行为。现在疫情这么严重，然后又一直咳嗽的话，会怕他也是有感染到还是什么的吧？当然是觉得不舒服，没有病毒，至少也会有细菌什么污染。故意咳嗽就发生在2号下午3点多，台中大里某医院的医护人员下班后跟朋友到中心路上的素食店用餐。他说他们吃到一半，一名陌生人突然站起来，先朝他朋友走过去，咳了2声，再向他跟食物咳了好几下后，笑了笑冲出店外。当事人说，有一名女子虽然有戴着口罩，但是有故意在她附近咳了2声，有违法的事实，本所都会依规定受理。而警方获报后表示，将调阅画面调查相关嫌疑人，若有具体的违法事项，也不排除以伤害罪中的伤害他人身体健康侦办。院方则呼吁，在院外遇到这类事情，主动向他们告知，才有办法做后续处理。TVBS 新闻出台陈冠勋台中采访报道。网上看新闻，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。